本件交通事故发生在12月1号凌晨2点多，于向上路与惠文路口，男子驾驶自小客车沿向上路往惠中路方向，要左转惠文路时，与男子骑乘机车沿向上路往文心路方向直行时，双方发生碰撞，机车驾驶受伤送医，警方呼吁用路人，夜间行车于路口要转向时，请放慢速度，并注意有无来车，建立防御驾驶概念，以维护用路安全。